跑了大半个钟响就为修个底盘音响。又是个兄弟专程冲登水开车几十公里过来找我们维修底盘音响。这是一台行驶了16万多公里的奥迪 A 六。兄弟呢就说他的车在走难路的时候，下面会出现咯噔咯噔的响和咯吱咯吱的响。经过我们试车，情况和兄弟描述的一模一样。接下来我们就用我们的底盘检测设备1.2字精准检测。经过我们用1.2字检查，就是平安胶套、平安球头产生底盘音响。只需要把这2个配件一更换，就可以解决底盘音响的问题。配件换好以后，问题完美解决，兄弟非常满意。在我们这里维修底盘音响，我们向大家承诺，是胶套问题就换胶套，是球头问题就换球头。我们还向大家承诺，修不好不要钱。如果你的车走难路时有咯噔咯噔响或者咯吱咯吱细响，可以把车开到我们这里来检查一下。如果你觉得我的视频对你有用，点个关注，点个赞，把这个视频转发给更多的中乡人，让更多的中乡人维修底盘音响不花冤枉钱。